现在我们的枪手拳击正在跟巴西的1v1单挑，一v 一单挑。来，导演上后面来拍一下，这个，看看他们的结果如何，看我蛇哥如何绑定。哎，我这枪法，不是，哎呀，我去，哇，滚！你们一枪也没打出来，把我身子吸我。哦，我好几遍，你没看我定板了？他不定，他我咋知道他定不定板？他不定板，你早死了。敢不敢让我上？你让我这把再不杀咋整呢？你说我干 A set 啥意思？来 A set， 这是连 A 吗？对。主要我刚才看他定板了，我整不会了。就这，我真的了。刚才就是卡我一下延迟，欺负一下我。正面对枪哪有行刺的？不是，主要是真的了。哎，这阿逼中国定盘不说，到国外还定盘，我真服了。而且你看国外他这个新闻改了 OB 啊，也定盘了。上次打 CFGI 的时候就 OB 有问题，那个他们韩国人说是要改 OB 系统，是吧？然后估计改了跟国服一样了。主要是给我定盘真的了。我先让他两枪。哎呀。整那些没有用的，哎，我闪身跑了吗？哎，巴西队也跑啊？不是我，这你妈跟中国野战一样，咱俩要是跑了呢，我操！你说你打的就是你家巴西队人家的球啊？打不过我打你，看名字欺负人呐。觉得 T 开头的厉害，我现在打 L 开头的。我还干嘛呀？我发现三一一，你加俩电脑就行。搞他。你加入 A 大对枪。我看看吧。开啊！人没准备。总儿什么意思？总儿准备呲溜他一下。不，你说你建房还找你啊？建房，你建房还找？人家不开房，人家这原因啊。你说啥 ？OB。怎么 B 还关一下站呢？我能关站？不是，为什么还有个 OB 啊？我咋进不来？你还 OB 能进去了，我俩就不去了。对吧？你我也进去啊，电脑加多了，退主要退出开吧。跟七零打的，打死他！不是我们关。你够！哎，不是这小啥枪法这是？哎，这小啥枪法这是？今天还问你嘞，说这中我关他不至于他。这小小子枪可能试一下能不能那个越分越高了，我再分享一下，就说话是不准的。下面进入第二局，刚才吹牛逼的这个麒麟现在又开始了。哎呀，牛逼那是吹的吗？谁不会吸呀？让他知道中国的巨神 AK 也是邦邦地。继续定他黄金头，还蛮老的，还蛮老的。来不来？我那个定他啊。好的，好，恭喜我们一下。来六六，六。呀，呀，看着了，我的后。呀，哎，黄总，是不是这？你给我拿啥？呀，给我拿玩狙。啊，吓死我了。No， 完了！哎呀，一局球没打到，就自然打了。我床上看到这个枪法就是自信不？自信不中？还不是跟我们开这个？自信不中？开不了。他打不过你，你不呲溜死他？五 M 四，哎，看五 M 四给你呲溜他，一个三连发就吸死他。看吸不吸？吸他妈，我吸了这 M 四。那你不你得拿嘴也吸他。我打过狙，他给你玩狙，跟我玩狙，人家是狙击手。妈呀，说的好像谁不是狙击手一样。来吧，来吧，宝贝儿。哎，很拉我。God of I'm China sniper， you know， 你不行。哎，别，干啥？咋的？他在说，现在要认证呢。啊，太认真。好，你告诉他，我刚你跟他说，我刚才打脚玩的。哦。气死了！你还给我俩来个认真了？
不是认真是啥意思？臭屁股啊！他拿着狙好像。你们废话，这么跳着不带你。这你这啥想法呀、啊，兄弟？啥想法呀、啊？他下把要拿狙了，你信不信？他看我这把拿狙，他下把也拿狙了。你打什么枪 ？AKM4，AWP。K 哦。是吧？哎，大手臂啊，说对对对。不回我，那不好意思，宝贝儿。啊、哦！跟我玩 sniper， 你真不知道中国的狙拳什么水平啊，小伙！玩卡点，发上来给你狙了。他要玩卡点，肯定的。废话，这不是能卡？来来来来，卡我卡我，打卡我！来来来来，你卡死我！跳！哎呦，我、哎、来跑跑。你真狗啊！跟我玩狗，我狗不死他。想问他俩是验证吗？操！我都不搭理他，认不认真自己心里有数，绿不绿他自己明白。徐总。